各位弟兄姊妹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我希望大家这个虎年每日都是满怀颂德，事事欢乐，不断祈祷，事事感恩。祝大家虎年进步，平安和喜乐。天主保佑。祝大家新一年身体健康，充满天主的圣宠和平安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充满圣宠，天主保佑大家。各位兄弟姊妹，特别是圣家堂的兄弟姊妹和小朋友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